欢迎各位回到明轩的美食特派节目。我们今天要介绍这个牛奶巧夫雪糕 （Milk Chocolate Chocolate blah。我要开了哦！哇，这个雪糕的外貌被 Oreo 全层包覆，还有看一下我们里面有浓厚的牛奶 and 巧克力。对，我现在来吃哦。真的很香，而且那 Oreo 的味道，这个包覆在牛奶里面，好像巧克力在牛里面奔跑的，在牛里面奔跑的，在牛里面奔跑的，能想象吗？能想象吗？好，那我们在下个时间见喽，拜拜。开好了，我们看一下外观。哇，这是非常浓厚的巧克力，来特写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要来吃哦。哇，跟昨天的乳酪蛋糕一样哎，浓醇香，好像。等一下，我不能笑，你们场外的人安静一点。你在没有笑？浓醇香呗。不行，我喷不了。